我是万万没有想到，将黄瓜下入开水当中，瞬间解锁一道夏天必备的美食——水煮黄瓜。就随你那个五六舅。今天为师教你个清脆黄瓜钱的制作方法，就下做。下做你得抢着吃。首先呢，咱们将这个黄瓜呀，焯烫10秒啊，咱们将其取出来。这样是不是黄瓜绿了啊？主要煮掉它的农药残留，然后咱们下入清水盆当中，反复的清洗。这样咱们吃的黄瓜是更加的清脆，而且表面的农药残留咱们全部去除，然后将其水分控净。首先呢，咱们将这个黄瓜切为1块钱硬币左右的厚度，这样我们吃起来会更加的清脆。黄瓜在我们这个地区啊，卖到1块5一斤。家人们，在你们那个地区卖到多少钱一斤？打在评论区，咱们一起来聊一聊。将其黄瓜片切好以后，往盆里一放。这一步就是今天好吃酥脆的一个重点，一定要看仔细了，是吧？哎，是清脆的一个重点。徒弟，你来看好了，咱们下入1勺的糖，不喜欢吃的可以不放，因为糖啊会有效的杀出它的水分。来1勺的盐，2勺的盐，给它下里头。这个时候咱们进行给它抓拌，腌出它多余的水分。家人们呐，民歌视频创作不易啊，点个红心，留个关注。视频都看到这了，我祝愿家人们走鸿运，发大财，好运自然来，前程似锦，锦上添花，花中有梦，梦想成真，先有苦后有甜，荣华富贵在晚年。能不能点一个？能。老弟主页1000多道好吃的呢，你就点一个。想吃不会做的时候，一扒拉扒拉不就收到了吗？这个时候家人们，咱们给它腌制半个小时左右。我们准备食材的配料：辣椒、大料、花椒、姜片是重点，再来点小香菜段，再来点灵魂的蒜片。咱们下一步开始制作，如何清脆还好吃。咱们把黄瓜腌制半个小时，这个时间呢，我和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料汁如何制作的。是不是很多的家人们在家中直接兑酱油？对呀，最大的败笔。看今天我来教你的手法，锅中下入少许的底油。老话讲，要想做菜香，必须先炒葱和姜。第一步，将大姜片下锅，把姜味给它炒香，炒至入味儿，炒至滋滋冒油。然后将其花椒、大料、干辣椒给它往里一放，以小火慢炒，火大了容易炒糊。煸炒出花椒和干辣椒、葱姜的香味儿。看细节，家里有生抽酱油的一品鲜的，咱们准备1勺。这道菜的重点就是以酱油提味儿，给它往里一放，进行给它咕嘟上。香醋、陈醋的都可以，咱们来大半勺就行了。给它往里一放，调味非常简单，这道菜无需放盐，放盐就咸了。下入少许的糖，下入少许的味精，再来1勺的糖，给它往里放，给它进行熬制，把它底料的香味再次激发出来。我们拌出的黄瓜钱它酱香浓郁，特别的好吃。把料香味熬出来以后，加入咱老爹喝剩下这个散篓子，给它往里一放。徒弟啊，起什么作用的知不知道？防腐蚀的，杀菌防腐蚀，而且吃起来不坏。就这小味儿，你回家你拌啥酱啥香。咱们给它倒在碗中，晾凉了，放在一旁备用。咱们这个时间呢，将黄瓜大量的这个水分呢，给它杀出来以后，咱们准备一个无油无水的几台袋，将黄瓜呀给它往里一放，这样把里边的水分压出以后，咱们吃起来会更加的清脆。看细节，准备个盘子，将其黄瓜给它拧2圈，在鸡鸭蛋上，然后小盖帘，这时候给它压住。最好啊，家里有石头的，你弄块大石头，我这没有了，我们就准备一盆清水，再给它压2小时，一会儿小汁儿一拌上，嘎嘎脆。压制时间一到，咱们将黄瓜钱给它倒出来，干冷冷的，有没有食欲？徒弟有食欲。调味这块非常简单，方才和大家熬的这个汁儿，大家记住了，给它往里一浇，哎呀，香味满满的拉满。香菜最好带根儿的，它会更加上味儿，给它往里一倒。蒜片是它的灵魂，咱们准备个手套，你得给它戴上拌呢，你不能这么拌呢，对吧？然后咱们进行给它抓拌，腌制入味儿。像老弟做的这样黄瓜，你回家吃清脆爽口，还好吃。有没有食欲？家人们，你们看看来，好不好吃？嘎嘎脆！我替咱家老铁尝一下。
你要是放在冰箱冷藏1个小时，它会更脆。黄瓜钱啊，家人们，咱们出盘看一下它的成品，清脆爽口，好吃又下饭儿。家人们呐，你也当个评委，这道菜能打多少分？咱们打在评论区啊，一起来聊一聊。嘎嘣的脆，嘎嘣的好吃啊！